画了一个大大的圆圈，大大的方形，种点油菜花吧，搭了一些种子，肯定很漂亮。今天的风非常大，风是从那边海边吹过来的，所以空气也是比较湿润的一点，可能快要下雨了。看，真的快要下雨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哇塞！乌云来了。乌云来了，豌豆。哇，看这乌云，马上就要下雨了，感觉。看那边没有云，啊，下好大雨啊！你看我衣服全湿了已经。春雨，春雨。今天又下雨了，然后现在是中午时间，一上午下了一上午的雨。我在前面发现了一只小猫，今天是雨后的菜园情况，可以看到我菜地里会留一些干草，留一些草啊之类的，不会把它清理得非常干净。这边留这种干草的地方，反而那种其他的草长得比较少一点。如果这种干草数量更多的话，就像这个地方，它这个其实更不会长草的。然后就是简单的翻一下，然后再播种就可以了。这边是上次我跟四姨一起播种的大蒜跟毛葱，看现在已经发芽了。这是毛葱，毛葱发芽了。然后这边是大蒜，也发芽了。这边又种了其他的，种了花生，不知道能不能发芽，希望发芽吧。剩的一些毛葱在这边种了，很好 ，very good。啊，婷丽，这个黄色的花朵长得很棒。它这种草其实不用除的，它这个草过一段时间它就开始结果，然后就开始枯萎了，根本就不需要那个什么拔除之类的。它是很好的草。
过一段时间就没有了，就会长其他的草了。这是圆圈，然后这边是那个像是每天一排一排的挖的，看一下。哎，这里有大麻袋啊，谁丢的？不知道。我就这样捡垃圾，哎，发现烟头，捡垃圾。哎，好像寒高峰来了，嘿嘿。这边我播种了那个油菜花的种子。我这个垃圾先拿到这边。好了 ，OK。真的好多好多，这么大，这么大呀！到处都是野菜，看，苦苣菜，很多。小葱，这是地瓜幼苗，它不会动吧？那我这样放出来。好了，看一下草莓。对了，这个名字叫荠菜，它是荠菜，而且它的种子是这种 heart 爱心的那种模样。荠菜，想起来了。现在气温还比较低。看草莓吧，哦，草莓，草莓长得真棒，抗寒性非常强，这个品种，它适合这种气温，温度太高了，它也会停止开花的，开花结果，它就在这个时期。
那都到这儿来了。你看这种小苗，一个卖2块钱呢，市场上。你要是光是卖这种小苗，也能赚很多钱吧？我觉得。长了一大片。移栽的，这是移栽过来的，还很小。它们现在可能是在根部下面发展，所以上面可能看起来很小，但它们在根系上非常非常努力。最近一直下雨啊，气温也非常低。八千草，豌豆。哇，这个树开始发芽了，小树发芽了，好开心哦！发芽了，大葱，这个树也发芽了，果树哦，看一下葡萄。葡萄树它这个好像状态不是很好，感觉这边都是已经干干的，没有生命力的感觉。我不知道它能不能存活。这边感觉没有生命力的感觉。玉米也发芽了，这边是后来种的。看这边发芽了，但是它发芽的早也有不好的之处，就是气温太低了。现在玉米比较喜欢温暖一点的气候，气温太凉了，它们很难受啊。大概是这样吧。哎呀，怎么掉了？这个可以食用的，这个挺立的花。可以做拌饭吃。
对，就是这个味道，肯定很好吃。哇，好香啊！就拌饭吃的话，好，味道好浓啊！没想到它的花比它的这种嫩叶好吃多了，并且它的种子也是一种药材，药名叫做金栗子，金栗子儿，就听名字就知道为什么会给它起了叫金栗子这种名字。让你有精力吧，应该是。好，这真是太好了，今天也有新的发现。不光是这种花能吃，油菜花还有萝卜花也都能食用的，可以一起拌饭吃，很棒。这是今天的分享。这还有，乖的啊，곱당 가면서 잘 자라세요. 고맙습니다.